点赞助力，非常感谢。第一种做桥的方法，怎么样去洗牌我就不讲了。这里有3个牌，对吧？随便的去洗一下。洗好牌以后，我们来做桥，切牌。这里就有一个很小的一个缝隙，如果观众切牌，刚好就可以从这里切走，对吧？再给大家讲解一种，第2种方法做桥，同样是在这里洗牌，